大家好，今天来到了德国的野生动物园。那我们第一个有进去看到就是一个长刘海的，应该是牦牛吧，超级可爱的，很像摇滚动物园。然后他们都非常有活力的在里面吃东西啊，走来走去的。那因为是野生动物园，所以就是地比较广，然后动物活动范围也比较大，相对来说也会比较活泼。然后连猪都是一直在动来动去、跑来跑去的，其实让我还蛮意外的。再来，我们看到是常见的驴子，你看它们都超级亲人，也不怕人的，就很容易可以碰触到它们。我觉得这样子算是德国还蛮良好的，应该说是习惯吧，就是他们不会吓到动物，所以动物都不会怕它们，也不会看到人群也不太会离开，或者是离我们那么远。那其实最让我意外的是，我其实一蹲下来啊，这只羊就慢慢的接近我。可是我明明就手上没有拿什么食物，可是他就是想过来，然后跟我玩，然后让我跑出他。然后我觉得他们好啦，我是第一次看到鹿，所以觉得天哪，这个鹿真的好有灵性，好美哦。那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这只豹猫，因为它就是这样缓缓的走过来，然后对我发出嘶吼声。然后大概10几秒之后，它要缓缓的这样离开，然后其实是还蛮震撼的，因为它有个非常凶的气场，然后非常的有威势。然后这里的羊也是超 Q 的，他们上面在吃东西，所以我没有碰到他们，但是之后就是他们有接过我手上的食物在吃东西。就是我今天的 Schweinfurt 动物园一日游，希望你喜欢，谢谢，拜拜。